好，那么来到了今天第三局的比赛，两位选手啊，我们戏团最伟大的、最强的才怪呢，最屌的团长鲁夫啊，好痛好痛，团长不要打，团长不要啊，鲁夫选手鲁夫啊，我们新团的团长鲁夫，还有就是下面是新团也是新团的，今天 GB 的好像都没怎么来啊。周凯，他也是周凯啊。好，那么各位观众刚才出了点意外，那鲁夫你可以选职业了，对面选的是终极猛男流。哎，周凯你回去角落待着，不要动。好，那我准备打字了啊，三、二、一，Go。好，那么两位已经开始发炮了，已经开始发炮了。那么好，那个两位好像擦肩而过，哎，抓到位置了，周凯抓到位置，鲁夫现在劣势啊，鲁夫现在劣势，鲁夫现在劣势啊。好，那我不小心挡到他们了啊，不过没关系，没带外。哦，那个基于强力猛为攻，什么鲁布还在还是在墙角不动啊？鲁夫他打的比较已经打的是怎么说呢？应该是不停的在抢猛攻吧，已经尽力猛攻了。他好像比较怕这个职业，他好像没有抓到打这个职业的那个诀窍。好，那个鲁夫没血了，死掉了啊。那么这个没有悬念啊，这个不能，这个是计算在内的，没有犯规。好，面对鲁夫的全能巨炮流，周凯会选了狙击手。好，停，没开始啊，准备啊，两位选手准备。等一下，我还没点，我还没点。三、二、一，Go！好，那么两位选手都开始比赛了啊！两位选手已经开始打了啊！好，一上去，看看有没有抓到，有没有抓到？这个抓到了啊，抓到两个都，就由于视野范围比较广的原因啊，所以这个Joker 已经抓到鲁夫的位置，鲁夫应该是瞎打。他看子弹怎么打就怎么打，然后鲁夫现在是被逼啊，也是。不过两位都没选血，没选血。现在情况就是一炮你就死，然后我要不停牵制你。现在他周凯的想法就是占便宜，而鲁夫的想法就是一炮轰死你，找机会接近你，然后一炮轰死你，是这样的打法。两位的攻守战，哎，不错哟，两位都没怎么扣，没扣血。哎呀妈的，鲁夫你马上就扣血，不愧是团长啊！不愧是团长，果然很威武啊！不过，其实距离越远的话，对大炮流是越不利的呀。打错人了，不是我。那个，然后看一下周凯的视角，周凯他现在应该是看见鲁夫。哦，谢。这个没有，这个会算作是鲁夫输掉的啊，这个是算周凯赢的啊，2-0了啊。2-0，2-0，刚才出了一点技术性的意外啊。那么，在我们看一下两位的选手现在状况啊。那么，重新看一下，一个是猛男流，好，份职业，然后我们伟大的团长，宇宙无敌第一份团长，第一枪团长，选择的是，哎，团长是不是卡住了？哦，没卡住，没卡住。好，那么，卢夫选的是巨炮守卫者，也是全能流。那么开始喽，开始了啊，准备三、二、一，开始。好，那么两位选手一开始已经开始对打了，不过往我射是什么鬼？哎呀，鲁夫先躲，鲁夫先躲，但周凯好像，周凯没抓到鲁夫位置，原来如此，原来如此。好，这次鲁夫选的是一个应该是撞击啊。撞击是什么鬼？撞击是什么鬼啊？你打的是，那你打撞击其实无所谓，但是其实对于连发型的选手来说，撞击不是一个好选择，这可能要打持久战了，这可能要打持久战。我现在撞到子弹应该都也不会死，我觉得。好，那么把鲁夫逼到墙角了，鲁夫知道不对。想跑没跑成，哎呦，鲁夫你点的是什么职业啊？那么
很遗憾啊，卢浮被 Joker 3-0，3-0。啊，那么3-0了啊，卢浮可以先做休息了啊。你没有，我知道你今天没有发挥出实力。好，那么很期待你日后的表现啊，无所谓。好，感谢你参加0-3，没有空爆人，他真的不强，你没有尽全力而已。啊，那么那请问一下，Joker 先生，你赢了，你有什么感想呢？周哥，开一下麦，他放水，好，他放水，呵呵，啊，也是一个比较谦虚的人啊。好，那么两位选手，感谢你们的打，那么两位可以去上面继续玩了啊，感谢你们的参加。好，那么雷雷贝目前的情况呢是这个很意外啊，让我感觉。那么周凯呢是赢了鲁夫，就是成功晋级进。成功，哎哎，成功晋级8强啊！